老婆，你今天真美。这句话是我新加的呀，就是本来我觉得夸赞美貌是一件挺庸俗的事情，但刚刚 first look 之后我就忍不住，还是想以此为开场白，所以老婆，你今天真美。就在今天之前，我们一直殚精竭虑、绞尽脑汁地想要完成一场让彼此都终身难忘的婚礼，生怕漏掉一点点细节。但其实，只要在这里和你站在一起，这件事情本身就已经让我万分骄傲和永生难忘了。不得不承认，仪式感是个好东西，它让我们记住我们一起为这场婚礼付出的努力，这让我们的心走得更近。我们从相识、相知、相爱到结婚，一共也就一年左右的时间，一切都来得仿佛疾风骤雨，但又却水到渠成。大家看到我，真是一直在哭，请大家相信，那不是伤心，那是喜极而泣。听到的、交谈到的、闻到的，甚至吃到的，我都感受到了我女婿张萌的用心和周到。日月星河、山河远阔，不及着眼前的鲜花朵朵。我觉得我们更像两个有趣的灵魂的互相接触，彼此都在努力了解对方、包容对方，相互陪伴、相互成就，这个过程本身就很甜蜜且妙趣横生。我想跟大家描述一下我眼里的张琪，他绝对是我在悉尼见过的最好最好最好的姑娘。她特别的温柔，但是有时候有点调皮。这么好的新娘子找到了一个什么样的新郎呢？在我看来啊，张萌也特别特别的好。哪里好呢？眼光特别好。不好意思你。宝宝，今天是一个特别的日子，我们将奔赴未来，彼此陪伴。此刻相比我爱你，我更想说谢谢你，谢谢你用最大的耐心包容我的小脾气。可能太为难你一个直男了，但我觉得每次你还是都很理性的包容，不会跟我计较很多。我们几乎每天都待在一块儿，经常会吵架拌嘴，不过就算吵得有多厉害，到了饭点的时候，你都会默默地给我做好饭端给我，从来都不让我饿着肚子。你做过很多好吃的给我，你都吃胖了我还是这么瘦。你果然吃胖了。Bye-bye.
往后柴米油盐的生活里一定还会有很多的小吵小闹，所以我想今天告诉你我的感激，以后吵架也好，生气也好，也都请你以我今天说的话为准。